你要不要剪一个？我们现在急着要钱用，那现在别的都把它算法收好好比较好。对。让我心里我送有次那个做相机，你别多搞的太假装的。别。我老婆到不能买烧饭，干脆就是吃饱，我包着把来烤，连包着把来烤，就这个不是有点高，现在别烤了，现在别烤了。我是一群人先吃饭再吃。谁没脾气啊？哎，我当然有脾气了，你还真的不是，你也把你有种别好开心。你别这样。老练。
那我今天就是从这边过来。真不错。咱俩哎，我们就在那个看到。我不能转，我都搬了，我想你怎么不来了？楼下有个小车子，好吧？我想订好了呀。你怎么卖呀？我这个啊，这个是10块，这个是5块。看一个5块的。我看的要我现做给你，你要不要？这个不好，我要现做，现做要不要？不要。谢谢。快来选购！抢购米西盒，常来纯西盒，基本特殊。哎。没感觉。怎么还有19个呢？还有锅子，再帮我拿点。
对对对。